不管司法程序有多复杂，手续有多么繁琐，专案组的调查员都不会放弃。除了继续不断搜查新的辅证之外，他们还聘请相关的法律顾问，一点一点告，一个一个的告。所以这官司啊，一打就打了整整15年。这个事儿使香港从政界、金融界到普通百姓都备受震撼，就连香港司法界的法官和公诉人也存在着贪污包庇、沆瀣一气的情况。这个时候就不是简单的金融泡沫那么简单了，感情这看起来繁华的经济腾飞之下，居然掩藏着如此可怕的贪污现象。2000年3月25日，最后一名主要被告袁朗达被裁定收受陈松青450万元贿赂罪名成立，陈松青最终被法院判决入狱3年，这宗轰动一时的商业诈骗行贿案终于完结。嘉宁案的受害者除了大量的股民外，香港所有的纳税人都间接地受到影响，甚至整个香港的形象都受到了巨大损害。法官在判词中也有提及此事，被告等一小部分人的不法行为严重破坏了香港这个商业金融中心多年以来所建立的良好信誉。直至今天，嘉宁诈骗案的多项记录仍然是联署之罪，有些更同时刷新了香港司法史的记录。政府诉讼费高达2亿1000万港元，证物文件400万页，接见证人450人。由于此案从调查到最终完结长达17年，导致联署许多参加查案的工作人员在案结后获特许。嘉宁集团的案件得以侦破，所有廉政公署的调查员心里啊，这情绪很复杂啊，一方面是如释重负，能把这贪污案挖得这么彻底，有一个算一个都送上法庭，已然完成了自己的职责。但是另外一方面呢，这些人开始心生忐忑，这一个案件调查取证大费周章，就花了10几年时间。那么1977年港督麦理浩颁布的那个局部特赦令，会不会成为未来调查取证时候的绊脚石呢？上期节目当中咱们说到了，1977年11月5号，港督麦理浩在面对大批警务人员暴动的时候，不得已签了这么一份局部特赦令，说1977年1月1号之前啊，所有贪污行为啊，咱们是既往不咎，这篇接过去了。这个特赦令就给廉政公署日后的调查和追查埋下了巨大的隐患，犯罪分子甚至拿这个特赦令当挡箭牌去逃脱法律的制裁。正是在嘉宁案告破的同一年，1982年，这个隐患在香港公共住房问题上开始显现了。街头行人摩肩接踵，高楼大厦林立，公路上车水马龙，这是外来者对香港的第一印象。香港特别行政区的土地面积为1104.32平方公里，大约是上海市的1/6，天津市的1/10，常住人口约700万。香港实际可用于民用建筑的土地，包括新建住宅办公楼、商业大楼和工厂的土地，主要集中于香港岛、九龙半岛和新界的新市镇，人口也主要居住在上述地区。而香港的房地产价格之高是举世闻名的，香港的高档住宅价格与伦敦、纽约的豪宅价格差不多，但是香港却并非只有富豪，中下阶层的居民多住在售价或租价比较便宜的公屋里。香港的公屋制度起源于50年代，当时香港曾经发生一起大火，居民区到处充满着破旧的房子，几千名灾民无家可归，政府为了安置灾民，临时盖了一些比较简易的公房让他们住，这就是早期的公屋。1972年，港督麦理浩公布10年建屋计划，使得香港公屋建设告别了安置灾民的时代，转为致力于为香港低收入居民提供设备安全又合理居住的住所。经过数十年的建设，香港形成了庞大的公屋网络和制度，超过200万香港居民住在这种公屋里，
公屋对香港的社会稳定和经济发展有着不可取代的作用。然而，凡事都有两面性，房屋署是香港政府建设公屋的专门机构，这些政府承办者凭借着手中的权力大肆敛财，催生了大量豆腐渣工程。